还有吗？好甜，这个戏很好看啊。真的不如足球好看，我一看电影电视就困。哎，帮个忙。嗯。我帮你削苹果，你借我靠一下。喂，突如其来的事情。嘘，借我靠一会儿。你干嘛呀，达美西？你们这在干嘛？下流无耻！你说什么呀？我干嘛，达美西？你说我干嘛，达美西啊？江浩天，你这么多年的书都白读了，学都白上了，人伦道德你不懂啊？她是我妹妹，不管你高不高兴，愿不愿意，我现在都嫁给了你爸爸，在法律上我就是你的继母。你们两个这样腻腻歪歪的，这叫什么？这叫乱伦，你懂吗？你少废话。行了，美心，我们走。疯了，你到上面去，别理他。疯了。